天天都说我家养什么都是母的，你们看，这下好了吧？我上次孵的小鸡啊，还剩下4只，全是母鸡，还有一个在这儿。我发现一个特别奇怪的事儿，好像我和这些公的是真的无缘了。咱这不是本来有7只小鸡的吗？前段时间有点冷，那个时候它们还小，有3个一不小心就冬眠了，而且还全是公的，所以我现在养着公的我都特别紧张，每天都得来检查检查，就怕它们突然哪天就没了。母的我都不担心的，公的真的是特别宝贵啊。这2个家伙天天踩背，为什么不生蛋呢？这都踩哪里去了呀？哦，对了，还有一只耗子，猜的不错，这个耗子也是个母的。我好像有好几天没看到它了，我还以为它消失了嘞。这今天突然又出现了，一直散养着，我也没管过它，反正都是跟着鸭子吃的，偶尔它也会去捡捡鸟粮吃，长得还挺胖啊。它这个腰都驼了，你们看，野的不得了。上次我说把它抓住，然后关着养，结果跟着它跑了2圈，一时没逮到。再给你们看看我养的珍珠，养了好几个月了，一时一根毛都没下呀。不是说珍珠鸟下蛋特别快的吗？这2个小伙子怎么回事？还有这一对羽衣，也是养了好几个月了。最近我发现它们好像在踩背里，看看，还是空的呀，全是假动作，看起来这么亲密，实际一点不行。这里有一对也是，母鸟趴我都趴了半个月了，一时一根毛都没生了，而且它们俩天天喂食还喂得特别起劲。今天再来看看，还是空的。喏，咱们这儿还有一对文鸟，应该很多人不知道吧？大郎就更奇怪了，上次明明摸着它肚子有蛋的，结果连着好几天我上来看都没看到，我严重怀疑是被它自己吃了。这里也住着一个单身狗，就是上半年和大黄配的，结果到最后发现它是个母的。这下面住的是上次成都拿的一对牡丹，这2个家伙感情特别好，但是就是不见生蛋喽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，都成年了呀。这些住的就是上次我们保温箱里的那些牡丹了。别看繁殖箱挂了，其实它们都还小啊，所以要繁殖的话，肯定得等到开春以后了。这个繁殖箱只是给它们做保卵用的。然后再给大家看一眼小伙子吧，上次生了5颗蛋，结果就1颗受精的，孵出来被它饿死了。这时隔2个月又生了，已经有2颗了，不知道这次的行不行啊？等2天再来照。这一对特别奇怪，吃饭各吃各的，我从来没见这个公鸟去喂母鸟啊。反而母的有时候还要喂它，这简直是倒反天罡啊！还有你们一直怀疑的，这只小鸭子会不会也是只母鸭？这次不会看错啊，朋友们，这100%是个公的，因为它屁股后面有几根翘的毛啊。然后你们听嘛，它叫不出来，是个哑巴。最近老是看它和棉花糖踩背，踩没踩上我也没敢问它，只能等生了蛋以后拿出来孵孵才知道了。这家伙的品相还是不错的哟。它至少比无敌轻1斤呢，很小一只。好了，去吧。经常摔跤摔了翻不起来，还得让我给它翻，走快点。